昨日金大哥喝醉了，才落了下风。你还火上浇油，就应该对你下属重礼。方才你可不是这么说的。 落花为何有意？流水为何无情？这我不清楚。我只知我心中时时刻刻牵挂着姑娘，早已不知今夕何夕。公子这身长服已经旧了。 孟兰改日裁了新的，再赠你。旧的我也喜欢。你若送我新的，我就把这件好好收着，天天供着。